很久很久以前，某座岛屿上有个村庄，村庄中有一种叫做哥布林的绿色怪物。这个绿色的生物以其贪婪的本性而闻名，他们喜欢在人类的村庄中不断扩张，以画大饼的方式欺骗村民，希望人类们能多缴一点钱作为税金给他们。而且每当村庄要到选村长的时候，哥布林就会倾巢而出，花钱买通手风车的守门人，希望能藉此带带风向。哥布林还喜欢购置房地产，作为他们投机的一种主要手段。他们会对外宣称他们并没有在炒作，而且会愿意花钱补助年轻的人类在村庄购置房子。噗，哥布林们通常只有一张嘴，他们不愿意上战场，所以每当岛屿被红色的兽人威胁的时候，哥布林会公开谴责兽人。但是人家把飞弹射到头顶上后，却连个屁都不敢放，反而告诉村庄的人类说，这颗飞弹在外太空完全不受影响。哥布林的生活方式就像他的外表一样，他们满嘴谎言，而且丑陋恶心又贪婪，希望这个岛上的村民能早一点将这些哥布林赶出岛屿。不是我讲的哦，也不是 Vincent 讲的。